弟兄姐妹早，今年的教会的主题是什么吗？造就门徒，薪火相传。我想我们会不断的在讲台上重复这样一个主题，因为是我们教会今年的一个重点。今天我们讲的题目是徐牧师亲自给定的命题作文啊，主耶稣设立门徒的目的。因为我们这一系列讲到都会以门徒造就为中心，我们看一下这里有个鸟，他们知道这鸟是什么名字吗？这是新西兰的一种鸟，名字叫 kiwi， 这是世上独一无二的没有翅膀的鸟。那么这个鸟呢不能飞，它只能像鸡一样的在地上啄食。所以有一句格言说人没有目标就好像鸟没有翅膀一样。当然我想相关的更有名的一句名言是19世纪的一位哲学家他说的话，他说一个人没有目标就好像一艘船没有舵，他是个流浪者，他一无所有，一无所事。他接着说，要找到你的人生目标，拥有它，并把你的全部精力投入在上帝交给你的工作。一个没有找到上帝的人，生命没有定向，没有永恒的目标，他追逐世上各样的名利财宝啊，满足自己的欲望。而信仰是灵魂的锚啊，基督徒借着耶稣基督来到神的面前，灵魂就不再漂泊游荡，而且主耶稣给了我们一个新的人生的方向和目标。可是我问一下在座的基督徒们，你们知道神给你的人生目标和方向吗？我想这是今天我们要回答的问题。我们看一下圣经是怎么说的，我们一同来读这段经文，在马可福音的3:13-19，请。耶稣上了山，随自己的意思叫人来，他们便来到他那里，他就设立12个人，要他们常与自己同在，也要差他们去传道，并给他们权柄赶鬼。这12个人有西门，耶稣又给他起名叫彼得，还有西庇太的儿子雅各和雅各的兄弟约翰，又给这2个人起名叫伴尼奇，就是雷子的意思。又有安德烈、腓利、巴多罗买、马太、多马、亚勒菲的儿子雅各和达泰，并分瑞党的西门，还有卖耶稣的加略人犹大。那么在这段经文当中呢，主耶稣就挑选了12个人，他们是耶稣的第一批门徒。那么这12个人呢也被称为使徒他们被天地万有的主挑选来完成他的重要任务。那么这些被选上的人有什么特质呢？按照圣经的记载，他们其实都是一些小民这里面没有一位是学识渊博的文士或者是法利赛人，也没有在世上做官的。他们当中的第一梯队呢是彼得、雅各和约翰，他们都是渔夫。那么安德烈呢是彼得的哥哥，他也是渔夫。那么其他几人像腓利、巴多罗买是彼得的同乡，还有被当时犹太人所痛恨的罗马政府的税吏，就是马太。当中还有一位是要闹革命的分瑞党的西门。那么至于其他的人，我们不太了解他们的背景，但是可以肯定一点，就是他们都不是达官显赫，都是小民。他们之所以愿意跟随耶稣，他们的目的可能是想希望人生可以发达，可以将来成为耶稣的左右手。他们看准耶稣来是要带来一场变革，因为耶稣刚刚出来传道，他就宣告说日期满了，神的国近了，你们要悔改信福音。他们希望跟随耶稣摆脱他们的民族的困境，当然同时也可以成为这场革命的既得利益者。所以我们看到最后犹大之所以卖主，我相信是跟他这个梦想破灭有关，因为他发现跟着耶稣根本不能发财，也无法做大官，所以他就为了30两银子就把耶稣出卖了。但是我们知道2000年前主耶稣第一次来到这个世界，他不是带来一场政治的革命，他不是在地上
要建立一个以色列的王国。他来到地上呢，他是顺服父神的差遣，在十字架上为世人舍命。耶稣来到人间是开始一场属灵的革命，呼召人悔改归向神，差遣门徒在地上开始建立神的国。而这场革命呢，直到今天在你我的身上还在进行。我们也知道，当主耶稣第二次再来的时候，神的国最后就完全建立，到那个时候这场革命才会最终落幕。那么在我们所读的经文当中呢，马可福音的三章十四到十五节把主耶稣设立门徒的目的告诉我们。那么和合本的中文结构可能不是太清楚，但是从原文希腊文或者是英文的译本，我们看出一个语法结构，可以看出来主耶稣设立门徒有两大目的。第一呢，就是要门徒常和耶稣自己同在；第二，就是要差遣他们。门徒被耶稣差遣呢，要做两件事一件就是传道，另外一件呢，就是给他们权柄去赶鬼。我们来看第一个目的是门徒要常和主耶稣同在。但是我们读过福音书就知道主耶稣和门徒他们同吃同住，一同传道，一同医病赶鬼，时间长达三年多之久。那么一个人成为基督徒，就是跟随耶稣的门徒，首先要做的就是常与主耶稣同在。我们来观看我们这个时代特别是基督教占主体的欧美国家存在一个普遍的现象，就是信仰的表面化人们形容美国教会的光景，最喜欢用的一句话就是美国的教会是三千里宽，可是只有什么一英寸深美国的教堂比学堂还要多，可是基督徒的信仰和生命与外界的世界没有太大的分别。因为一个明显的例证就是教会会友的离婚率和外面世界的离婚率几乎是一样的，都达到50%左右。究其原因，就是很多基督徒虽然在教会里聚会，可是并没有常常与主耶稣同在。那么主耶稣来是要与我们同在，圣灵来是要居住在教会里面，可是我们作为信徒，作为门徒，我们可能没有常常与主同在，我们没有常常走在主的心意当中，还是仍然走世界老我的道路。那么这种现象是如何造成的呢？我相信其中的一个原因就是与教会造就门徒、培育门徒的工作不利有关系。感谢主，我们今年教会的主题是造就门徒，薪火相传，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提醒，也是我们努力的方向。我想奥斯汀华人教会这样以传福音为主的教会，我们非常注重传福音，我们会想尽办法吸引人到团契到教会，带他信主。但是我们发现有一个问题，就是当他们信主之后，我们通常的做法是你就来教会、来团契、来上主日学希望他能够慢慢成长。但是感谢神，因着神的特别恩典，的确是有不少弟兄姐妹透过这种方式不断成长，成为委身基督的门徒。不过还有相当的一批人成长缓慢，成为一批仅仅是做礼拜甚至是做团契的基督徒，而且甚至过了一阵子可能团契和礼拜来或者是不来，甚至干脆就不来了。我想这是我们需要解决的问题，解决的方法就是我们要重新回到神的话，回到圣经的教导。我们要明白成为基督徒的目的，主耶稣呼召人跟随他，他设立门徒的目的之一就是要常与耶稣同在，这一点是非常非常的重要。因为一个没有神同在的基督徒，第一个可能是他可能还没有重生得救，他可能还不是真正属于主的。那么另外一个，如果常常不与耶稣基督同在的基督徒，他也没有能力活出神要我们所做的见证，他没有达成神在他身上的目的。我们每一个人都是上帝所造，从广义上讲，无论信主还是不信主，我们都是上帝的器皿。神造每一个器皿都有他的功能和目的，我们都是为主所用，
而特别是基督徒，是主在万民当中拣选出来、呼召出来的一批人。那么我们更是被神选召，又成为他贵重的器皿。神的器皿必须经过神的制作、加工、陶造，然后才能使用。神当然有他的主权啊，但是他给人自由意志，所以很多时候神并没有强迫我们，神给我们选择的权利。我们可以选择信主，我们可以选择不信，我们可以选择跟随耶稣，做他的门徒，委身于他。我们也可以选择按照我们自己的方式，按照我们自己的心愿去行。所以我们看到主耶稣呼召这12个门徒，他们也有他们的选择，他们选择跟随或者不跟随。那么一个跟随耶稣、常与耶稣同在的门徒，他最后才能真正被神所使用。就好像任何的器具水杯必须在主人的手中才能成为喝水的器具，而一把锋利的剑、一把宝剑必须在主人的手中才能成为杀敌的工具，而一匹驴驹它要甘心成为主人的坐骑，才能成为一个交通的工具。我想我们也是一样，我们需要甘心愿意跟随主，做他的门徒，才能够实现我们这个器皿的目的。我们看到这12个门徒，他们虽然都被主耶稣选召，最后犹大他还是选择出卖主。神不勉强人啊，但是感谢神，其余的11位门徒，主选召他们，他们与耶稣同在3年半啊，主升天之后，他们被主差遣，圣灵大能透过他们四处传扬主的福音，为主做见证，他们完成了主耶稣呼召他们的目的。那么这11位门徒呢，与犹大就成为一个鲜明的对比。他们同样是跟了3年多，但是犹大却是虽然跟随耶稣，他的心还是在世界，他的心思意念跟随耶稣以前没有很大差别，他是想利用耶稣来达成自己的目的。可是事实是，主耶稣呼召我们、拣选我们，不是要达成你我的目的和心愿，而是要让我们活出神造我们的目的和心愿，这就是给我们的召命。我以前听过一位姐妹的见证啊，她从中国来到加拿大，她接触教会和圣经不久之后呢，她很快就信主了。她告诉我说，她信主的原因很简单，就是想去天堂。因为她以前听在国内听说过这个天堂地狱之说，但是没有很多的了解。她到北美朋友请她去教会，她读了圣经，觉得既然圣经有这么讲，我何尝为什么不去信呢？说信耶稣可以去天堂，那我何乐而不为，就信就好了。所以他觉得没有任何坏处，而且可能占了大便宜，所以他很快就信主，甚至受洗了。但是后来他跟我讲到，他说他其实信主的前几年都不是真心的，他也不觉得自己重生得救，他只是想占这个便宜。但是感谢神，他说很庆幸的是他没有离开教会，也没有离开团契和小组。那他发现自己的生命真正开始改变，是从他开始认真读神的话，开始好好祷告，甚至开始按照自己的能力去尝试做一些侍奉的时候，他发现自己的生命开始不再一样。他发现自己越来越喜欢读圣经，而且祷告的时候他也能够越来越感受到上帝的同在。后来他虽然工作、家庭的原因，他越来越忙碌，可是他在教会的侍奉没有减少，反而增加了，承担了很多的事工，像儿童事工、敬拜事工等等。他后来也告诉我，他明白什么叫做住在主里面，依靠神的恩典和能力。那么现在主耶稣不在我们当中，跟使徒时代是不一样的，但是我们虽然看不见耶稣基督的肉体，那么我们怎么样与他同在呢？主耶稣呼召了我们，我们应该如何与他同在？我想我们就看一下这段经文，约翰福音的15章4到8节，我请弟兄姊妹一同来读，请。你们要常在我里面，我也常在你们里面，枝子若不常在葡萄树上，自己就不能结果子。你们若不常在我里面，也是这样，我是葡萄树，你们是枝子，常在我里面的，我也常在他里面，这人就多结果子，因为离了我，你们就不能做什么。人若不常在我里面，就像枝子丢在外面枯干，人拾起来
扔在火里烧了。你们若常在我里面，我的话也常在你们里面，凡你们所愿意的祈求，就给你们成就。你们多结果子，我父就因此得荣耀，你们也就是我的门徒了。在这段经文当中啊，第七节我们看到，如果神的话常在我们里面，那么门徒就是常常住在耶稣里面。所以在教会这个时代，基督徒与神同在的方式，就是要让耶稣的话扎根在我们心里面。我想主耶稣和门徒在一起3年半，他除了自己讲天国的道，他也把旧约圣经解释给门徒们听。神也告耶稣也告诉我们说，他说天地虽然改变，但是我的话永不改变。在教会的时代啊，神的同在是透过圣灵啊，圣灵是三一真神中的一位，他是神。在耶稣升天之前，他告诉门徒他要差遣圣灵赐给门徒，而圣灵呢也被称作是耶稣的灵。所以当圣灵在我们当中，耶稣就在我们当中。耶稣也说过，门徒要做更大的事甚至超过耶稣在地上所做的。因为我们知道主耶稣肉身在地上的时候，只能培训栽培一部分门徒，可是当耶稣升天之后，圣灵降下，那么耶稣的灵就是要住在凡是信靠耶稣跟随耶稣的人里面。那么我们来到圣经面前，我们靠着主赐给我们的圣灵，那么耶稣就透过神的话圣经来对我们说话。所以我们来到主的话面前，就好像来到神面前，神自己对我们说话如果我们每个基督徒都心存谦卑，圣灵就借着圣经把神的道启示在我们心里面内化在我们心里面，我们的生命就开始成长，被耶稣改变，越来越像他。我想这个圣经的重要性，我想很多基督徒都知道。那么除了要让圣经在我们心里扎根以外，我们作为主耶稣的门徒，我们还需要在教会里，其实我们如果去看教会历史，天主教甚至提出了一句话，说在教会之外没有拯救。这句话有它一定的道理，因为主耶稣我们看到他呼召门徒的时候，当我们来到一间属于耶稣的教会里，神就会常常与我们同在。就在这段经文当中，我们看到4到13章，约翰福音13章15章4到8节，这里面就有11次讲到你们，他不是说你全部是复数，你们。那么这个你们就是说，当神呼召门徒出来的时候，他虽然是一个一个门徒回应主的呼召，但是他是呼召一个团体出来，让他们在那里成为主的教会。所以我们如果与神同在，要来到教会当中在这里来看到来经历到主的同在。那什么是教会呢？我们是奥斯汀华人教会，在奥斯汀呢还有几家别的华人教会，那么如果去美国教会呢就更多了。我们看到外面来看教会好像都有自己的产业，有自己的建筑物，甚至有自己的法人代表。一间大型教会的管理就好像一家大公司一样，主任牧师就是 CEO， 然后各事工部门的负责人，我们说执事等等是像好像部门经理。但是从世俗的观点去看，有这样的一个架构。但是我们也知道，在21世纪，随着教会人数的增长，有必要的组织架构有建筑物，这都是必要的，能够为主做更大的事工。但是当我们回到圣经，我们去看圣经对教会的定义，其实没有那么复杂。教会的定义就是有基督徒在一起的一群属灵团体。教会的实质不是教堂的建筑物，教会的实质就是一群跟随耶稣的人。那么教会是活的，神呼召门徒在一起成立教会，目的是要在教会当中彰显神自己的荣耀，在教会当中让每个门徒可以成长。所以教会也被称为耶稣基督的身体。一个不在教会的人，他也就没有在耶稣基督的身体当中，他就没有任何的活性，那么他没有与神同在。所以我说，如果一个只读圣经而不愿意参加教会的人，他没有神的同在；一个只是自己读经而不愿意在教会团契
小组里和弟兄姐妹常常相交的人，他没有神的同在。主耶稣给门徒的命令是要我们彼此相爱，像主爱我们一样。如果一个人只是自己闭门读经，他不与任何弟兄姐妹有真正的灵里面的来往，不在主的话语里面彼此相交，彼此鼓励，彼此安慰，彼此劝诫，彼此祷告，那么这样的人怎么可能有耶稣的生命呢？那么这样的人就好像前面所说，一个枯干的枝子快要被扔在火里烧了。求神真是怜悯我们，让我们真是意识到我们需要不仅是神的话，我们需要彼此，我们需要教会。其实在教会历史当中，我们看到所有的异端都是一些对圣经非常熟悉的人开创的，他们用自己的私意来解释圣经，结果呢，他们不是与神同在，而是魔鬼进入他们当中，他们不仅自己离开了神，还带领一批人走向谬误。所以这里给我们一个警戒，我们来到教会当中啊，来到小组团契当中，我们不是简单的维持一个聚会的形式，我们不是紧紧的在一起有个社交的生活，也不是为了减轻我们生活的压力，减缓我们的孤单，我们是要和主所选召的我们所爱的弟兄姐妹们一起在耶稣基督里有生命的连结。我们在一起是因为爱主的缘故，是要遵守主的命令，活出神的爱来，那么这样神就会常常与我们同在，那世人就可以看出我们是一群跟随耶稣的人。就像圣经所说，我们若有彼此相爱的心，世人因此就认出我们是属于他的门徒了。其实在这个世上，一对彼此相爱的基督徒夫妻，他们就能够彰显神同在的荣耀。因为如果夫妻如果常常住在主里面，住在主的话里面，他们凡事尊主为大，我们不需要用嘴巴去讲，别人都会问你，都会羡慕你，为什么你的婚姻如此的美满幸福，那你和我就可以告诉他们，我们是跟随主耶稣的，这是因为神与我们同在啊，神的恩典在我们当中，这是福音的大能。同样的，我们的小组，我们的团契，我们的教会，如果大家一同靠着神赐给我们的圣灵致死我们的罪性，能够活出神的真道，活出神的真爱，那么神就在我们当中。因为这样的爱这个世上是没有的，因为人本身因着我们的罪性，我们没有这种超乎平常的爱，那这样的爱是从神而来。那么只有在一群被圣灵充满，被主耶稣的爱充满的人当中才能活出来，这才真正的彰显福音的大能，才真正荣耀神。神呼召我们与他同住，就是要让我们像主耶稣，乃是要借着我们这群跟随耶稣的人来彰显他同在的荣耀。所以我想门徒应该如何常与主耶稣同在呢？我们要常常读圣经读主的话。如果你还没有参加我们教会的灵修读经计划，或者你自己也没有自己的读经计划，请你马上找林锦弟兄报名另外一个，我想还有就是在教会当中我们要操练不要离开神所设立的教会和团契小组，我们一起在神的家中彼此相交，一同操练学习，彼此相爱。那么这是神设立门徒的第一个目的。那么第二个目的呢第二个目的就是门徒们要被差遣有不少的基督徒他们愿意与神同在，可是可能不愿意接受神的差遣。实际上就算使徒彼得在登山变相这个故事当中，他也一样道出我们的心声，他说在这里真好这里真好，这里有神的同在，我们不要下山了，我们就扎几个帐篷住那里就好了。我想我们每个基督徒都会在神差遣我们的时候听到神的呼召的时候，我们可能都会有不同的挣扎，因为我们天生喜欢平顺安逸的生活，我们不愿意去吃苦，我们可能有不少人是为了领受祝福才接受耶稣的，这本身并没有错，但是我们对祝福的理解有偏差和错误，我们眼中的祝福可能只是地上的财宝，地上的享受，地上的成功，地上的荣耀，可是在神的国度里，在永恒的国度里，真正的祝福就是要活出神造我们的目的，神选召我们的目的。一个不愿意接受主耶稣差遣的人就没办法理解耶稣的话耶稣说过施比受更有福。那么神把门徒招聚在他身边，
就是让他们学习如何一次次的将自己剥开，将自己破碎，一次次的把自己陷在祭坛上面，从而成为世界的祝福。那么我们也看到啊，耶稣基督在啊与门徒同在的3年当中，啊门徒也多次被差遣啊，他们有12人被差去传道，还有70人被差遣去传福音，他们也多次去啊医病赶鬼。当然我们看到主耶稣啊最后给教会的大使命，就是要往普天下去，使万民啊做我的门徒。那么这些门徒活着，是为着福音的缘故，为着神的国度，也为着上帝的荣耀，他们成为我们的榜样。那我们看啊，门徒被差出去的任务有两个任务，一个就是传道，另外一个是赶鬼。那这两个任务与神国的建立是息息相关的。传道呢，就是要传神国的信息，主耶稣来的第一个宣告就是神的国近了。而当门徒被差遣去传福音，作为神国的使者去传递神国的信息，那么这个信息的内容呢，就是神的国快要建立起来了，你和我还在这个建立当中。神国的君王主耶稣已经来了，他为罪人死在十字架上，3天后复活。啊，这位君王差遣门徒去呼召罪人悔改，以免遭受将来地狱的审判，呼召众人进神国啊，享受神国里一切的丰盛和恩典，而且呼召众人成为耶稣的工人，做神国的工作。那么这个工作，你和我作为门徒，我们都要忠心的去做。那赶鬼呢？赶鬼是有关神国的全能。我想在我们这样的教会当中，可能很多人都没有赶鬼的经历，因为老实说我自己就没有。可是，在初代教会，赶鬼并不是一件稀奇的事情。当一个国家攻打另一个国家的时候，战胜国是透过军事和武力来击败战败国。相同的，神国要在建立之前，神国的全能必须要彰显出来，而且要胜过他的敌对国。那么与神国敌对的国是谁呢？我们知道不是美国、中国啊，也不是地上的政权，是与神国敌对的国是魔鬼撒旦的国度，就是所有因着魔鬼的蒙蔽活在属灵的黑暗中这样的一批。魔鬼的国度是在地上的世界，圣经告诉我们说魔鬼是世界的王啊，但是他这个王位是偷窃欺骗来的，他靠着欺骗人类来登上王位，也继续靠着欺骗人类来掌控人类。他欺骗人不相信神的话，他靠着欺骗来使人活在黑暗当中。每一个不认识神的人都是活在一个属灵的黑暗当中，灵性的眼睛是瞎的。而当人的属灵的眼睛被打开，他看见福音真光，他明白真道的时候，神就带领这个人从黑暗来到光明当中，进入神光明的国度。所以赶鬼之所以有必要，是因为在有些人身上，魔鬼的辖制还不仅仅是灵性的辖制，还有在精神和肉体上的捆绑啊，就是被鬼附。为了帮助这些被鬼控制的人解除捆绑，主耶稣赐给门徒们权柄来赶鬼。因为神的国度胜过一切黑暗的国度，胜过魔鬼的国度，神的全能在赶鬼这件事上最能彰显出来。其实即使在我们这个时代，如果我们去读一些在外面开荒的宣教士的一些见证，我们会听到不少赶鬼的故事，赶鬼的见证。因为当福音初次传到一些异教文化当中，传到一些拜偶像的民族部落里的时候，神所差遣的使徒门徒们，他们就拥有神的权柄去打开福音的门，让神的国度得以建立，而是把魔鬼的黑暗势力驱赶。所以但是在我们现在啊，在美国这样的国度，已经教会成立啊比较成熟的地方啊，赶鬼的实力比较少，神更多的工作是透过神的话，透过圣灵的工作来铲除魔鬼对人灵性上的捆绑，打开我们属灵的眼睛，使人从黑暗的国度被释放出来归向神。我们看到路加福音第10章啊，曾经记载到啊，主耶稣差遣70人去传道。我想还让我们一同读这段经文，17章的啊，17到20节，请。那70个人欢欢喜喜的回来，说：“主啊，因你的名，就是鬼也服了我们。”耶稣对他们说：“我曾看见撒旦从天上坠落，像闪电一样。我已经给你们权柄，
可以践踏蛇和蝎子一切的能力，断没有什么能害你们。然而不要因鬼服了你们就欢喜，要因你们的名记录在天上而欢喜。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们，我们虽然可能还没有赶鬼的经历，但是我们可以有这样的信心，因为耶稣基督已经把这个权柄给了教会，耶稣基督已经把这个权柄给了每一个跟随他的门徒。所以如果你和我常常在主里面，当耶稣差遣我们的时候，我们可以奉着耶稣的名把鬼赶出去啊。不过主耶稣也在提醒我们，我们所真正需要重视的不是这个能力，而是我们的身份。我们的身份是属神的儿女，我们是天国的子民，我们是耶稣基督的门徒，我们是他的使者。那么这个身份比什么都重要，而且因着这个身份，所以我们才会有这样来的能力。我们跟随神，我们就成为大能的子民。所以关键是在于我们是不是忠心活出神选召我们的目的和他的召命在我们的身上。所以我想我们就两个目的一个就是常与神同在，另外一个就是接受主的差遣去传道，去彰显神国的信息和他的全能。我们有这样一句话叫 Greatest tragedy is not death, but life without purpose。那么这个世界上最大的悲剧呢，不是死亡，而是没有目的的人生。有一部电影叫《肖申克的救赎》，那么男主角肖申克他被无辜定罪，被判终身监禁。他为了逃出监狱，他忍辱负重，他花了17年挖了一个地道，最后终于逃了出去。那么这里面就是他和他的一个监狱的朋友在说话，在谈话的时候的有这样一番对话。他在描述他的梦想，就是出去以后他要到墨西哥的海滩去享受自由自在的生活。可是他的狱友却说没有办法出去，我们在牢里面是终身监禁，永远也出不去。他是非常沮丧。然后肖申克就说了这样一句话这里上面有英文，他说一切只是一个简单的选择，我们要么忙着好好的去活，我们在忙碌当中走向死亡， get busy living or get busy dying。 当然看电影最后看到他肖申克最后达成了自己的目标，他离开监狱，他活在一个自由的国度当中。我想我们基督徒不也是这样吗？如果你和我被上帝选召，并且上帝给了我们一个宏伟的使命，而且又赋予了一个充满意义的人生目的，他赐给我们国度的权柄，赐给我们国度的信息，那我们要如何选择呢？我们是选择常与神同在，接受主的差遣，去传神国的道，去建立神国，去经历神国的大能。我们选择为主而活，去祝福这个世界，去建立上帝的国度，或者我们是选择为自己而活，经营自己的小王国，而在这忙碌当中，生命慢慢的失去，走向死亡。神在呼召我们做一个选择，活出他的目的，成为他的器皿。我们一起祷告。天父，我们感谢你，谢谢你把我们招来，不是只是让我们吃喝玩乐来享受这个世界。你知道我们每个人都是君尊的器皿，因为我们被你所造，我们有不同的恩赐，也给我们不同的能力，我们每个人都是不一样的。但是每一个人，主啊，你都有一个美好的心意、目的和计划，盼望你帮助我们在座的每一位能够清楚明白你的目的，尊重你的话，顺服你的话，聆听主的声音，把你造我们的美好目的可以活出来，帮助我们常常住在主里面，也帮助我们不惧怕困难，而是接受主的差遣。无论我们在哪里，你都帮助我们给我们能力和力量，让我们可以凭着信心活出你给我们的召命，
好让你的国度建立在这个世上，让人在地上就能够看到神的荣耀，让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感谢主，听我们祷告，奉靠耶稣基督的名，阿门。